你的朋友圈里的每张自拍，我放在跟像素格一样印在我脑子里，我像初中生背出师表一样，我把你说的每句话我都记得滚瓜烂熟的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觉着，哎，我忘了一件什么特别重要的事儿，我怎么都想不起来了。才知道那天我晕倒了，我才想起来，啊，原来我就是一癌症病人。我他妈就是一癌症病人，就是上天在提醒我，你一个随时会